浴室装修好了以后，硅胶应该是这样干干净净的，但长时间不好好打扫，它会生霉，很难打扫干净。浴盆的边上、淋浴的墙角，经常看到这种情况，尤其是出租的房子，根本就刷不干净。现在好像也没有什么有效的清洁剂去清理它。我的方法很简单，就是把它刮掉，重新抹胶。这是个出租房子，很脏了已经，需要好好清理一下。这也都松了，也就要修一修。如果用量大呢，你就买一管这样的胶，但是如果用不完，时间长了它就干了，不好用了，而且你还要有胶枪。如果用量不大，就买这样一个小的，也不用胶枪，直接往上挤就可以了。这个胶在开始用的时候，要削45度一个斜口，而且要把那个尖儿削平了的，这样好挤。挤完了胶，一定要用手抹一下，这样才能密封的好。如果想彻底打扫干净，那就要先把墙、浴盆这些附件都要打扫干净，然后再抹胶。有的浴室看起来很脏，但你选对了清洁剂，多下点功夫，应该都能清理出来。虽然花了时间，但是总比你换墙、换瓷砖，甚至重新做卫生间要省事儿的多。